洗衣機維修服務，問題分析與專業解決方案。洗衣機是現代家庭中不可或缺的家電之一。隨住使用時間的積累，洗衣機可能會出現各種問題。本文將深入探討洗衣機常見故障和專業維修服務的重要性。1. 洗衣機常見問題及可能原因。1.1 不排水或排水緩慢。此問題可能是由排水泵堵塞或損壞、排水管路阻塞或電路問題造成的。1.2 洗衣機震動過大。過大的震動可能是由於洗衣機失衡、懸掛系統故障或內外筒之間的異物夾雜所造成。1.3 洗衣機不啟動。洗衣機不啟動可能與電源問題、門鎖故障或控制板問題有關。2. 專業維修服務的重要性。2.1 保障安全。洗衣機的維修涉及電器和機械部分，非專業人士自行修理可能存在危險。專業維修人員具有相關知識和技能，可以確保維修過程的安全。2.2 維持效能。專業維修人員可以精確地診斷問題並取適當措施，確保洗衣機的性能和效率。2.3 延長壽命。定期的專業檢查和維護可以及時發現和修復小問題，防止進一步惡化，從而延長洗衣機的使用壽命。3. 選擇合適的維修服務。3.1 查看資格認證。選擇具有資格認證的維修人員或公司，以確保其具有專業知識和技能。3.2 比較報價。不同的維修服務可能有不同的收費標準，要求多家維修公司提供報價，並比較價格和服務內容。3.3 查看客戶評價。通過查看其他客戶的評價，了解維修公司的聲譽和服務質量。洗衣機維修需要多長時間 ？A. 這取決於故障的性質和嚴重程度。一些簡單的問題可能在幾個小時內解決，而複雜的問題可能需要幾天的時間。Q. 我可以自己修理洗衣機嗎？ A. 雖然有些簡單的問題可以自行解決，如清理排水泵，但大多數問題最好由專業技術人員處理，以避免可能的危險和進一步的損壞。Q. 維修洗衣機的成本是多少？ A. 維修成本取決於所需的零件和勞動時間。通常，維修公司會提供免費估價，讓你可以了解可能的費用。Q. 維修後的洗衣機會持續多久？ A. 這取決於洗衣機的年齡、使用情況和維修的質量。專業的維修通常可以延長洗衣機的使用壽命。4. 結論。洗衣機作為家庭中的重要家電，其性能和穩定性直接影響家庭生活的方便與舒適。選擇專業的維修服務不僅可以迅速解決問題，還可以確保洗衣機的長期可靠性和效能。透過合理選擇和定期維護，洗衣機將能繼續為家庭生活提供便捷的服務。